地区灾害防救计划跟灾害应变中心的作业手册这两件事情啊，跟大家做个说明。可能有一些我们的先进的朋友，过去这些年已经经历过啊，也知道大概怎么回事。但是我想，应该超过一半以上的朋友不太清楚这件事情啊，即使你听过这个名词，不太清楚这件事情。那跟各位应该有切身关系，因为未来大家在这两件事情上面一定会遇到，你非做不可哦，非做不可。做出什么东西呢？做出这本是太平箱哦，做出这一本哦，做出这本一个区要做出这一本。然后呢，有些区好高兴哦，因为已经做完了。对不起，不要高兴得太早，为什么呢？因为将来要修订，好，每个区定期这一本都还要修订，所以今天我不可能利用半个小时的时间跟大家非常详细的说这里面的内容，这里面内容怎么做。今天我只能给大家大概的一个概念，一个概念就是说，哎，有这两本，那它的作用是什么？未来它可以怎么应用？它在修订的时候大概的原则是什么？供大家来有一个印象，有印象。将来细节你知道说有这两本可以参考，你知道我们原则上有十个区的区公所已经有现成的东西了，可以供我们来做参考，有些架构来做参考。今天我特别跟大家报告的是这一件事情，比较简单的跟各位说一下。我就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谈灾害防救计划，区公所每个区要有一个灾害防救计划，每个公所还要有一个应变中心的作业手册，有这两件事，让大家有个概念啊，你将来比较知道说你业务上面碰到的时候要怎么去执行，怎么去运用它。那我们先谈一下，这两个东西都是来自于深耕计划哦。我想今天从早上到现在，大家应该多多少少对深耕计划有一个了解的哈。那我们简要的跟大家说一下。它在我们的中央到地方的政策里面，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政策，所以会产出刚才各位看到的这两本东西。首先第一个跟大家报告的是，对不起，这个为什么是说好，谢谢。所谓的深耕计划啊，是1997年的时候开始做准备，内政部从1998年开始推动，用5年的时间，全国分成3批次，把全国所有的乡镇区公所全部要做一个示范性的计划。示范性的计划，什么叫示范性的计划？就每个县市挑选一些乡镇区公所来做示范，来做示范。好，这个深耕。1998年到1102年，所以今年结束了，全国做完一遍。我们台中市三个批次里面，我们台中市是第3批次。那第三批次的所有的工作，每一批次3年，今年结束了，今年结束了。深耕计划是干什么？就用5年全国做一遍，要做什么呢？把各个直辖市、各个县市政府来帮助他们来强化他们自己里面的乡公所、镇公所、市公所、区公所的灾害防救作业能力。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它的深耕是深到乡镇市区公所这一层，所以叫做深耕，它耕到最基层，然后帮助县市政府来做，所以每个县市政府为单位来做这件事，不可能全面的做，没有那么多时间、人力，也没那么多资源，所以呢，选择性的做。每个县市政府，他定3年的计划，争取补助，用3年的时间，就那些市挑出来的示范区来开始做。我们台中市过去这3年做的就是乌日、太平、西屯、南屯、北屯这5个区。通过3年的努力，到今年已经做完1轮，通通做出来了。最重要的成果之一就是刚才给各位看到的，有这个地区防灾计划，有作业手册。在我们大台中市合并之前，台中县它是第二梯，
他也做了五个乡镇市公所，丰原、雾峰、新社、东市、和平，做过了，已经做过了。他们在上一批次，在我们合并之前做完。那我们合并之后，台中市做完了这五个区，所以我们应该有十个区已经做完了。可是另外的十九个区也必须要做，接下来这十九个区也要比照这个已经做过的这十个区，要把地区房地产计划，要把作业手册，也要把它做出来。那刚才也跟各位报告了，已经做好的十个区也还有压力，因为还需要持续的来做修正，所以这是大家共同的工作啊，大家都要面临的问题。这个计划到底深耕计划在做什么？他做两件事啊，做几件。第一个，把我们每个区的灾害防救体制跟作业的流程呢，能够把它建立起来，建立起一个标准化的作业流程，标准化的作业体系，让大家做事情有计划可以依循，有流程可以依循。讲严重一点，也因为有这两个，有计划有作业手册，所以权责也就有所依循或者有所追究。哦，这个就清楚了嘛，好，因为有计划嘛，有作业流程嘛，有标准作业流程，所以权责清楚嘛，有做到没做到清清楚楚，谁该做谁没做清清楚楚嘛。好，这个就是我这个计划最重要的一个目的，用靠这样的一个建立来帮助我们台中市每个区它的防救灾的作业能力能够提升，整个灾害的冲击能够降低。所以最主要的核心工作大概有三件事。第一个，灾害潜势的一个精致化，也就是我们请了，我们很荣幸过去这五年我们为台中县、老台中县还有我们合并后的台中市都服务这件事情，就是每个区重要的一些灾害的潜势，哪些地方会比较严重，会严重到什么程度，我们一一的为各位做了一个规划跟调查。再来，把灾害防救的体制跟联合作业的一个机制呢，能够把它分工的方式、运作的体制、这些计划、这些作业流程，能够把它定出来，让大家有所依循。最后，强化实际运作上面的一些的流程跟作业的能力。好，我们是做这三件事情。那么，乌日、太平、西屯、南屯、北屯已经在去年完成草案，今年已经核定，有了我们看到的这个防救灾作业计划、防救灾计划跟灾害应变中心的作业手册。好，这五个区都已经完成了。好，都已经完成了。好，以下呢，我们今天就跟大家来分享这两件事情是怎么做出来的。好，怎么做出来的？首先，第一件事情，我们的这个计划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层级关系，在我们灾害防救法的二十条里面有说，我们乡镇市公所，包括区公所，应该依上级灾害防救计划，及上级灾害防救计划就是我们的台中市有一个灾害防救计划，还有我们这个区它的灾害潜势的特性，来订定我们这个区的地区灾害防救计划。所以今天我跟各位报告的这个计划是法定的责任，每个区公所依法必须要做的事情，否则违法。第二，这个计划它必须要依据上级的灾害防救计划，也就是台中市的灾害防救计划，它有这边有特别明文的说，不得抵触上级的灾害防救计划。所以区公所要因你的区的特性来做，但是不能够抵触台中市整个市的灾害防救计划，不能够随便定的。这是第一个，我们在法律上面跟大家做个说明。再来层级上面跟大家做个说明，对不起。层级上跟各位说明的是，全台湾的灾害防救体系，包括了这个计划书，包括了应变手册、标准作业流程，大致上分成三层。第一层是中央，中央有中央的灾害防救基本计划，有各部会的防救的业务计划，有中央来订定灾害应变中心的种种的一个流程。中央有一层，我们台中市有一层，所以我们台中市有我们的灾害防救办公室在市政府里面，
有灾害防救办公室，由我们市长亲自主持的灾害防救汇报。来台风的时候，我们市长要召开，要成立灾害应变中心。哦，我们台中市有一场。再来，各位所直接接触的是，我们区这里也有一场。那这个给各位看的就是说，你会看到，基本上它的逻辑是对应的。中央的逻辑是这样，有计划，有汇报，有中心，应变中心。市政府也是，区公所也必须是，区公所也必须是。假如区公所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灾害防救汇报的定期的一个召开，还没有防救计划的订定，还没有灾害应变中心的作业流程的订定的话，那就有点麻烦，因为它是法律规定的一个职责啊，一定要做的事情。那我这个是我们计划上面的特性，各位所做的乡镇市区的这一层的计划，它比较是一个规划性跟实质计划，它比较不是综合性的，综合性的是台中市来做统合全市，那根据区的特性来做一些比较规划性跟实质性的，它所做的是单一区域的计划啊，你做的是单一区域的计划。那这个区的一个计划呢，它有不同的任务，我们的县市灾害防救汇报的任务跟乡镇市灾害防救汇报的一个任务不一样啊，不一样。但是对各位来说，乡镇市公所是承我们县市政府的指挥，但是对你辖内的防救事务呢，有部分选择，有部分选择。那主要的工作是对于社区防灾跟疏散收容安置、灾情通报、灾后紧急抢通、环境清洁等灾害应变应负起应变还有准备的措施，这个出体的红字是我们区级的法定的职权，你必须要做，必须要负起全责啊，这个是我们区公所必须要做的事，特别提醒。那我们台中市是怎么做的啊？我们把已经做出来的这些计划书的主要内容跟概要架构跟大家做个说明。我们台中市在修改修订这些地区灾害防救计划的时候，我们比起别人，我们有两个跟别人比较不太一样的挑战。在座如果有一些比较资深的同仁，也许知道，也许知道，其实在我今天讲的所有这一切，在我讲的深耕计划之前，其实各区各乡市公所也曾经被要求过要订定地区灾害防救计划，其实也有，之前其实也有，只是那个时候哈，第一没有标准，随便写；第二恕我直言，几乎全国同一版本，也不知道谁抄谁的，反正就是全国都抄来抄去，大家都长得差不多。好，那个时候不是太落实，不是太落实。好，可是深耕计划要求落实，结合了专业的团队，譬如说结合了逢甲大学来帮助大家。落实一点，把它做得更好一点，然后呢，再来台中县市合并之后，有一些新的做法，也让我们过去的那些计划本身非调整不可。啊，两件事，第一个，你县市合并了，你的灾害越来越复杂多元化，而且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行政层级跟行政隶属关系不一样了，尤其我们老台中县，原来是自治法人嘛，地方政府自治法人嘛，乡镇市嘛，现在不是了嘛。是市政府直接来管辖嘛，所以你原来的计划的执行方式非变不可。再来第二个是灾害防救法，它有修，修了以后有规定，我们各级都要成立灾害防救办公室，各级有，包括区，区乡镇市非设不可，法律规定区得设，不过就我所知道，台中市决定要设，我们和平区啊已经设了啊，各区得设。但是呢，我们台中市选择的是将来要设灾害防救办公室，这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将来区要有专责单位来处理灾害防救的问题，所以现在有很多事情我知道是兼办，好，是兼办，好，各位很辛苦。除了灾害防救以外，还要做好多好多其他的事情。相对来说，经常灾害防救就比较放在比较后面，为什么？因为其他的业务比较例行。啊，灾害不一定会有，哦，所以很自然的，我们的态度跟做法上面，很自然，灾害防救就比较不是我们最重视、最优先要处理的。
那这个在法律在往法修改之后也必须要做一个调整，因为这样所以我们这个计划非改不可。然后呢，我们台中市所属的直辖区各个特区都必须比照乡镇市要成立区的灾害防救汇报跟区的灾害应变中心，这个以前不需要，以前没有，以前我们的老台中市的八个区基本上不需要，现在必须要做，因为这两件需要，所以我们的计划非要做大幅度的修改不可。啊，因为这样子，我们做了非常多的一个改变。我们台中市的区级地区灾害防救计划呢，我们在这样一个原则上面开始做修订。实际的内容、时间的关系，我不跟大家一一的诉说。我们把这个逻辑跟原则让大家知道。理由很简单，实际的内容，各位将来持续还要编修，因为台中市会变，你的区会变，还有老天爷也在变，气候也在剧烈变迁，所以这个计划非定期的在做更新不可。可是它的基本的原则、精神跟逻辑，我们希望今天能够提供给大卫来掌握啊。这样的话，你这样在编修的时候就能够掌握基本的原则，就可以掌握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计划。好，我们一方面要做灾害潜势的调查，各种潜势，包括了各种灾害在你们那个区它可能造成的规模、它的可能性、它的致灾的程度有多高，这个必须要做一些分析。有些区没有森林火灾，比较都会的区不会有森林火灾，有些区可能会有森林火灾的潜势，哦，这个必须要做分析，每个区不一样，用这样的方式来定定我们的内容。我们希望这个内容它的分工是妥适的，它能够反映我们台中市各个区的特性，而且它是一个可以操作的，而不只是厚厚一本放在墙上，没有办法在应变的时候派上用场。我们希望它的可行性是比较高的。在这样一个原则之下呢，我们就开始来定定我们台中市地区灾害防救计划。台中市全市的计划已经在2001年已经核定了，各个区的灾害深耕计划呢、地区防灾计划呢，这十个我们刚才也是说了十个，以前的老台中县有五个啊，合并之后有五个，加起来十个，这个已经在今年度已经完成了。那所有的29个区的区公所，其实在法定权责上面都必须要做这件事，必须要做这件事。哦，我不晓得今天一路走来有没有跟大家报告这件事，政府已经开始推动了，已经确定开始推动了。深耕计划之后，当初没有轮到的、没有被选入示范区的其他的区，在未来会用3年的时间，应该没有错，会用3年的时间全部要做完。意思就是说扩大深耕。好，我们在做不在这10个区名单之列的另外19个区，应该是从后年开始，有机会从后年开始用3年的时间也要做一遍。好，也要做一遍。好，所以今天我们讲的这些事情是跟在座的每一位都相关的。区级的、市级的地区灾害防救计划呢，我们做了大幅度的修正以后，各位约略了解一下，原来台中市合并之前，整个编数只有8编，灾害只有5编。经过逢甲大学协助之后呢，新的台中市的总编从8编加编到14编，灾害从5编加编到10编，而且还有其他灾害也加进来了。更重要的是，以前没有考评机制，现在开始有考评机制。好，跟大家说这干嘛呢？你说我是区公所哦，这又不是我要做的，对啊。可是各位还记不记得，我刚才有讲，区的计划不得抵触上一级的计划。好，所以市的计划在各位定区计划的时候，你必须要知道的，好，你必须要看的。好，尤其是他现在已经开始有了考评机制，以前做或不做，如何考评不是那么明确。现在你有做没做的考评，人就明确了。再来区级的一个计划，我们
编定营的成果，我们经过这三年的努力哈，具体的努力，那经过三年，我们协助这五个神农区来做，一路做起来的话，大概有这些内容。我们有14项的一个编定的成果啊，那这个在各位的这个今天的会议资料上有，我就不一一来跟各位说明。我们就总的架构跟要项让大家掌握一下。我们现在讲计划啊，每一个区级灾害防救计划大致上分成三个层次，第一个层次有总则，第二个层次有灾害的专编，第三个层次就是执行评定的一个考核的作业的方式，大致上分成这三个层次。已经做出来的区，各位的区公所在面对灾害的时候，必须依据这个计划去看全责工作内容。还没有编修的各区，将来在编修的时候，你必须要编修出这样内容的东西出来。总则这个部分主要要对我们这个区的计划做定位跟内容，我们的机关做分工，我们的环境做灾害特性的一个定位。好，这个是我们总则的上要做。第二个层次是灾害专编的部分的话，我们要做我们这个区的灾害的潜势分析，包括每一种灾害的规模，还有每一种灾害它的防救灾、它的减灾、准备应变、复原，各自要做些什么，都在这个计划书里面都有。最后，每一种灾害它的一个执行方式、工作事项跟考评的机制，也要在这个计划书里面也要看得到。就总则来说的话，大致上包括了这些，它是我们这种的计划的一个核心，包括了大概三个面向。第一个，计划的一个拟定，它的计划的架构拟定的一个过程，加上我们区的环境分析，我们相关机构机关在这件事上，包括区公所，包括各科室，区公所的各科室在这一件事情上面的相关的权责编组方式，都在这个总则里面。那跟各位大概最相关，大家最在乎，哦，有的时候最感到这个苦恼的，大概就是这一部分，哦，就是我们各单位的在这件事情上面权责的一个划分跟工作的一个所属，哦，这个部分。但在总则的时候，我们要做这件事情啊。总则的部分的话，我就不做太多的说明啊，哦。这个是我们已经做出来的深耕计划的五个行政区啊，哦，他们在整个做法上面的一个概要。啊，这也是总则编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各位可以看一下，平时我们公所里面各科，包括我们民政科啦，包括我们农业建设科啦，哈，我们各科，我们跟市政府在不同的灾害里面，譬如说跟地震对口的单位是谁？对口的单位，地震这件事情，在我们公所里面业管的单位是谁？跟市政府对口的单位是谁？在这个计划里面清清楚楚都要定出来，所以权责的划分没有混淆的地方，好，也不会说临时发生灾害的时候不知道该由谁来负责。好，我们在计划里面在总则的地方会做的清清楚楚的交代。其次，正式停止业务往来，灾时成立应变中心的时候怎么分组，好，我们的各个分组由谁来担任组长，由哪一个科室好来担任这个组的主政，也都有明确的划定。这是总则的部分。专编的部分的话，就是每一种灾，各位可以看到水灾、地震、坡地、毒性化学等等的灾害，当然每一个区不见得完一样，我刚才有说有的区就是没有森林啊，你不能叫我那个区还要定个森林火灾，然后没有就没有嘛，对，那没错，那当然会拿掉。可是所有的灾害的每一个灾，都要做潜势分析，都要做规模设定，都要做这种灾它的减灾、准备、应变、复建每一个阶段的工作事项，必须包括什么？每一种灾都要有不同的这四个阶段的工作事项，因为每一种灾减灾的方式不一样，应变的方式不一样，都要详详细细的定出来。各位可能会觉得很烦，没事写那么多干什么？其实就是平时写的细，平时考虑的周全，应变的时候不至于慌乱
不至于群龙无首一团混乱，能够有效的达成灾害的一个有效的防救。好，这是这个计划最主要的目的，所以计划的内容就会被要求的非常的仔细，非常的具体。啊，每一种灾，啊，每一种灾，包括了减灾，减灾的时候，每一种灾减灾的时候要怎么做，准备的时候要怎么做，包括民生物资要怎么储备，包括避难救灾路线要怎么规划跟设定，通通要。我给各位一个提醒哈，不同的灾逃难路线一不一样？各位想想看，不一样哦，不一样哦，不同的灾逃难路线不一定一样哦，不一定一样哦。好，所以这个是我们在准备计划里面要做的。应变计划里面包括了灾时整个发生了以后，灾情通报啦，整个的管制啊，甚至于这还是我们的权责范围之一哦，包括了万一有一些伤病患的后送，包括了我们的罹难者的处理，好，这些都要有非常具体详细的规划，都要规划出来。最后灾害结束了，灾情的复建怎么来做通报，怎么来做一些修复跟安置，这个也在计划里面必须要做的。好，最第三个层次就是我们的执行跟评核，每一种灾害它的工作的重点，它的经费来源，乃至于实际上执行评核的机制，包括了各种的奖励的方式，在我们这个计划里面也都明定，每个区都要做到这个地步。好，这个是我们将来希望各位能够来做的，好，那细节我们就不谈。接下来各位看起来是一整本啊，因为我们为了方便运用起见，我们是把它合并在一起。这其实这里面其实有两本，一本是我刚才已经讲完的，叫做计划，区级的地方环境计划。第二本叫做我们灾害应变中心的作业手册，计划比较上位，计划是全面的，包括平时，包括灾时。作业手册是真的发生灾情，而且这个灾害的规模大到成立了应变中心了，我们怎么编组，大家各自做些什么，这是接下来跟大家来做说明的。我们的应变中心依据市政府的一个规定，区级都要成立应变中心，好，区级都要成立。我们的区长就是指挥官，我们的副区长或秘书长，这个主秘哈，就是我们的副指挥官，分成八个组，分成八个组，每个组的由谁来担任，各自的权责是什么，灾害发生的时候各自负责的事项是什么，彼此之间联系的过程是什么，都在这个作业手册里面都有明文的规定。那我们这个作业手册的一个内容不但要修，我们还希望经过演练，刚才我记得还有听到演习演练，乃至于实际上临在的运作的一个经验来做修正，反复修正之后来提请核备，交给市政府来核备，市政府核备之后就开始来执行。好，每个区都要有这样一个行政程序。啊，那这个内容的话我就简要跟大家说一下，它有各种灾害的标准作业程序，譬如说每一个风水灾应变作业项目有哪些事情要做，再来有标准作业程序，包括了区级应变中心的任务分工，区级应变中心紧急联络的清测，这些在我们应变手册里面都要做到。最后它有非常多的表单在这里面，各式各样联系通报的表单也都规定在这里面。因为这样子，所以这个手册它的应用性很高，理由是因为这些表单都是标准表单，你不能每个区公所自己做自己的，那彼此联系的时候表单每个区公所交到市政府都不一样，所以它有一个统一的格式都定在里面，大家在彼此填报的时候就不能够自定，要有标准格式。再来，那你说标准格式是每个区都长得一样，也不见得完全都一样，因为每个区有时候还会有一些特性不一样，还要做一些局部修正。第三，所有的这些，对不起，所有的这些程序，这些表单，它也有一些必须要定期的更新，譬如说联络清测，非更新不可，因为有时候我们的同仁有职务调动，
有一些的异动，人员的异动，哦，这些都可能使我们的紧急联络手册它必须要做修正，哦，所以作业手册一方面是标准化的，供我们有所依循，一方面我们又要实时的更新，以免它失效，哦，这是我们在面对手册的时候一个基本的态度，哦，那有些内容大家应该都可以直接看，哦，就是这个内容，我想这个看了也不是太重要，因为你绝对记不住，你只要知道有这个手册，如果现在没有，将来一定要有。再来，我们将来防救灾临时紧急应变中心成立之后，大家的动作都必须依据这个标准作业流程来做事，将来追究全责也是依据这个标准作业流程来追究全责。好，所以他订定的时候真的要慎重，订定的时候我们公所里面一定要有充分的讨论跟共识，不要说这个定的其实全责并不适当，可是定的时候就算了，就给他定进去了，将来追究全责的时候就很尴尬了。好，所以这点是特别提醒大家，千万不要轻忽这个手册的编修。好，因为将来追究全责是根据这个手册来追究全责，清清楚楚，因为他必须要通过台中市政府的核备，要送市府核备，核备以后他当然具有法律效力。好，特别提醒各位，好，那这里面各位看到有非常多的表单，包括签到表、轮值表、积聚报到表，都有标准化的表单来做。所以一方面很好用，不必你去设计；一方面你非要用不可，不然你的表单会跟人家长得不一样。好，这个是作业手册一定要注意的事情。好，那这其他的内容，我想大家就请自己看哈。我们只是举最后一个例子，我就结束了哈，让大家感受一下这个作业手册真的有用。譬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同一件事，风水灾，大致上就是台风嘛，他就有告诉你说，绿色状况，有绿色状况的时候，所谓绿色状况就是什么时候来启动啊？当路上台风警报发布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做哪些事情？我们的处置是怎么样？我们的编组分工是怎么样？清清楚楚。譬如说，哎，我们的医护组这个时候是待命状态，好，待命状态就很清楚。黄色警戒的时候，黄色状况的时候就是什么？就是我们本市海上路上台风警报发布，本市这个警戒区或雨量在单一小时雨量达到50毫米以上的时候，这个时候黄色警戒要做。那做的时候，我们要指挥官做哪些事情？我们各组要做哪些事情？在这里清清楚楚。同理，橙色警戒的时候，持续雨量超过100毫米，或河川局已经通报二级水位警戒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的各自的单位做些什么？一样清清楚楚。最严重红色状况的时候怎么办？全责划分，有这个作业手册，大家就有所依据，有所依据。最后没事了，台风走了，又重新回到绿色状况，但是有些灾情要开始查报，好，有些开始要复原，那大家各自做些什么事情，在这个作业手册里面也都有详细的规定。好，所以今天就用这个时间来跟大家做个说明。好，我们有这点，希望大家善用。好，我还是提醒，也希望大家更新，不断的保持更新，它才会持续有效。好，我们希望深耕能够深耕。好，谢谢大家，谢谢。